好饿呀！有谁要吃西瓜吗？有西瓜！整整一车在门口哦。哦，四不像你良心发现了。这是天庭发的高温补贴啦。好棒！居然发了这么多！喂，这还有个削了皮的。啊！怎么是你？你还有脸来？我就吃2口怎么了？别闹了，大家都有份儿。我来给你们切一下，别着急。粗鲁的家伙！西瓜当然是要榨汁儿喝才优雅。有那功夫早吃8个了。好，貔貅，你一个人也吃太多了吧？你们哥俩有资格说我吗？那才是我的！不许欺负我哥们儿！我的眼珠！竟敢糟蹋我的西瓜福利！大火，帮帮我呀，兄弟！汝等幼稚的战争，本虎才不屑于。来打呀！灭了你们！你干嘛？烟囱里可没有籽儿。爷刚喝的是西瓜汁儿，你没看到吗？既然如此，中的！战虎你！小屁孩！你干嘛？哪去了？唤不起来了，是不是？我的瓜！没瓜了。我的天！今天就到这里吧。来，兔爷，上来，我们走。而且，有声小剧场。正片中，神兽们吃的是什么瓜呢 ？A. 冬瓜 B. 南瓜 C. 西瓜。回答错误。我说，你是不是没好好看正片呀？这还差不多。西瓜原产自非洲热带地区，10世纪时从西域传入中国，故名西瓜，后在中国普遍栽培。果瓤汁多味甜，是夏季主要果品。种子可炒食，瓜皮还可入药。在《本草纲目》中就记载过西瓜的药用价值。